TV 台裁判员许佳明，记录裁判员傅中轩，运动员杨帆、张广豪。下面比赛开始。你好，有话。单败淘汰，27局14胜，限时140分钟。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听口令，预备。3、2、1，开始。杨帆获得开球选择权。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大家上午好，欢迎您收看最后一个比赛日的中信国安乔氏杯。中信国安第一城乔氏杯2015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分站赛第一站廊坊站，在这个时段为您安排直播的是一场1/4决赛，画面左边的张广豪对阵杨帆。陪同大家一起欣赏比赛的还是张庆勇老师。勇哥您好。啊，刘洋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这两位球手大家都非常熟悉啊，我们不是就不做特别的介绍了。张广豪来自河南新乡，哎、啊，辽宁是沈阳人吗？沈阳。啊，在过去啊，记得是去年的某一站，有过一个笑话，当时啊，一个帖子，说是熊大熊二围堵光头强啊，对对对，这一站好像又来了啊。荆棘之路，我一开始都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儿、啊，后来我知道这是个国产动画片里面的角色。国产动画片，有一段时间在地狱央方央视那边的一些台也是播的很多。嗯。首先来看一下杨帆的冲球。带有球进，这是一个典型的杨帆冲啊，白球不拉回去，直接停中间，两球过线，一球进带。白球目前现在这个位置来看啊，11号右下方底带，进攻上还是比较有利。单色球的话，我们屏幕上方7号也可以选择。先看一下11号底带，杨帆又换手套了。对，上一个好像比这个要红火一点、红火的。这样的花色球，目前我们来看到的一个问题就是9号与12号的这个位置啊，要找机会去处理一下。高杆，吹库可以开啊，9号球右下的底带应该还是有下的。不过现在还是啊，12号与6号球还是互相有一个制约的关系。12底带是不是有下呀？我们屏幕左上方啊，他也是在瞄了一下，没有挡。15号球底带。啊，师傅肯定两库还要去 K12那个位置啊。啊，轻推，一库去 K。9号球底单。这样的话，继续拼一个9号的准度。这回薄了。还是打薄了啊。
张广豪这一杆啊，肯定是要将被对方的九号球帮进，一个是白球啊，一个是用自己的单色球，两种打法。尽量力度放轻，是不是十二那个位置有薄边吗？能打到不少位置，但是好像翻中带的点悬。十二号球中带。哦，还真有啊。从我们这个角度过去看哈，感觉十二号的厚薄是不好判断的。跳杆是要还是没有？要跳翻啊！跳翻啊！也算好效果了，看有没有出杆机会。对，你这个十二养到底带，但是要看一下张广豪会不会给你机会。我现在看着张广豪，我还能想起他当年青涩的那个样子，非常稚嫩的。跳进黑八的那场比赛啊，算是对我来讲他是成名作了。我是通过这场比赛知道张广豪的。我见到张广豪第一次是在2009年的焦作。就是那一战。啊，那一战基本上他就是一战成名啊。我印象里应该是好像有赢过乔宏伟或者是李辉的这样一个情况啊。当时他年龄也是非常小，只有十几岁，但是出杆的果断，包括他的心理素质，还有一个自信的眼神啊，给我们感觉这小孩啊将来还是说成绩肯定是不错的。啊，目前为止是拿过两站冠军，长沙和北京。是的。而且现在你能看到身高也长高了很多，哎，非常明显。就这一年、七角二角度如果合适啊，可以高杆去吃一扣，或者是直接横抬下来。啊，还是在量，应该是有想吃扣边，高杆推过去的一种打法。尽量不碰库也是安全。关键看最后的一个八号位。首先要看一下三号的一个准度，准度问题基本上不大，还是要看白球是叫八号中带还是底带。中带八号力量怎么样？还好、啊、还行。八球中带。出杆的时候有个不顺畅的感觉、啊、对，这杆明显看到有犹豫和迟疑。是的，不像说中途打其他的单色球的时候一个果断。
我相信这个信号应该会被杨帆抓住。职业选手在对抗过程中啊，往往你一个球没有打好的一个情况，你的对手就能判断出来你现在一个什么心理状态。八球中断。你这种心理状态有可能就会被对方所抓住，并且扩大比分优势。但是主要原因还在于杨帆胜比分，一定要及时调整，不要因为这一个八球去影响到整场比赛。第二局，张广豪开球。再来看一下张广豪的冲球。失机了吧？失机。应该是只有两球过线。五和十一两颗。就是因为没进。继续接到。好像选择的是继续进攻啊。对。那首先来看一下杨帆的选球。选了中带啊，五号球。这个白球位置是不是很尴尬的，就没有球打了。或许杨帆觉得清 K 四的时候啊，能叫到比较好的一号位啊，有可能有这种想法。现在啊，只好防守。张广豪，我们屏幕的左上的十一底带有效。屏幕右边的中带十三是不是能从八与二缝隙中过去呢？应该还是没有啊，主动的去做一杆防守。会不会留下一了呢？感觉上好像够像、啊、哎，他过来看吧。二号球底带。好。啊，看的是分离。对，看的是白球的一个走向。嗯，好球啊。这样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屏幕上方单色球，七号这个位置还是有点小尴尬。目前只能进攻的是屏幕左上底带、左下底带这样的一个简洁的两个线路。左边中带肯定是被十三所阻挡。那看一下杨帆是如何来叫这个七号位。再用三过渡，力量怎么样？角度还算比较直啊。不过这杆叫一去一调七，难度还是有的，要慎重一点。好像拉的不够啊。好像是向后有点少啊。嗯，本意可能是留出一个侧向的方向，能横向左上的一个走七号位底带的一个位置啊。嗯，或者右边中带或许也有效。
敲一下可以。关键这杆要看白球，尽量要避过对方的。哎，对，再看一个白球包杆线路啊。下第一杆就应该是走三库叫左下角，看一下杨帆的走位，十秒，延时，直接叫中带，八球中带，比较明显的一个左塞啊。第二局杨帆胜，比分2-0。谢最后一下啊，杨帆去叫八球的时候，你有去想大概一个低杆三库的一个效果是吗？是这样，有的选手呢，他打这个咱们所谓的软赛的时候，他瞄的比较低，一瞄低了呢，而且还有一个从主视角看左赛看上去是低点，就从那个画面上看，杨帆可以是他瞄个低杆，然后去走三库叫左下角。啊，当然了，不只是杨帆，我还看过其他一些选手也是这么着去打这个比较小力的赛。那如果这么着能钻过来叫中带，那我肯定也会选择这样钻过来叫中带。杨帆从球啊，有球进，白球现在进攻上这个位置也是不错啊，单色花色都有的选，而且难度不大。关键看一下怎么样来过渡。选了单色球来进攻，七号左下是有下，打进七号之后二号左下角也是有进，用中带来过渡一杆，三号球底带，对，潜意识还要抱一下带，如果稍微的偏差了一些，借到力了就不算下了。七号球底带，26之间这一杆啊，较为要细腻一点。一定要避过八号和十一号。看一下稳定性，八球底带，
该是3-0了。第三局杨帆胜，比分3-0，开回青台。四局张广豪开球。继续来看啊，张广豪的冲球。好像失机了，又失机了，开球失机。张广豪，张广豪已经是两次了，对不对？是的。如果再有一次，直接犯规。这样的话，张广豪要小心了啊！如果再失机，将主动送给对方一分。杨帆一看局面不好啊，选冲开。注意一下，我觉得这应该是杨帆故意的。他在开球的时候不仅仅是两球过线一球进的，还有一个保险，他让第三个球过线。在第一局的时候，当时好像是7号就过了。我来看看这一次杨帆的冲球啊，是有一定的办法可以有一个球退回去，就是退到这个开球线之后，而不是噼噼啪啪吃库上去的啊。但我不太记得杨帆是怎么打的了。当时他三球过线的时候，我还稍微有点纳闷啊。这招如果学会了的话，可以避免，如果不进带中带不进的话失进。大家来仔细看一下，来看啊，杨帆的冲球。看到没有，有一颗14会过线，直接退回去的，就算没有球进也没有失机。并且你能明显看出来他跟张广豪刚才炸球力度不一样，不会说有太明显的一个东西在，但实际上是有些技巧在里面。哎，10秒，延时。四号球中带啊，首先选择了单色球来进攻。这样我们在屏幕上可以看到单色球，在校位上一定要仔细一点。3号球左下有近带，6号、5号、7号应该在右下也都是有近带的。8号球是被对方的10号阻挡，看一下这杆会不会去，肯定是想向前上前蹬一点啊，或者说是有可能会想清 K 十，但是不一定。这杆主要意图肯定还是要叫带口的7号球。现在也有蹬下，也试图让白球位置再舒服一点。哦，这杆就是这一点点不舒服，他又想拉回来啊。对，上一杆其实在打那个底带的时候已经在试图去发力蹬下来，然后叫的白球尽量离库边远一点，不要抬高杆尾去打。9号球中单，杨帆也是抬高杆尾啊，控制白球，两扣过来轻 K 14。哎呦，还好啊，中带是可以继续进攻。
花色球目前十号、十二号、十五号左下的底带都有，感觉十二包括右下底带有可能也是都有进球。十一首先打进白球，啊，这样的话这个位置应该会攻远台的十三号底带啊，这样的一个选择。嗯，还是打得有点厚啊。这杆机会对于张广华来说也是不错啊，如果二号有单下的话可以用二号去调整，再过渡其他的单色球。几号？六球底带选择了六号球进攻啊，难度系数还是很高。连打带 K，这个想法也是不错。安全击倒，一个帮进，做一个。白球这个位置，感觉七号是不是？中带或者是底带，中带就够打，底带、中带肯定是够，底带不知道够不够。嗯，应该是不太像啊。屏幕右上底带这个角度还是看的不是特别清楚啊。选择了防守，不过这个白球位置等于就是告诉对方我就是在等你失误，在等你出问题。十五位置不错啊，这杆能，好像不太够吧？有机会高杆啊，吃底库去 K。哦，有角度。有高杆，对。有的。这样这杆有可能，就要拿下这一盘了。这个位置还是不错的啊，总带 K 的位置。去过渡中带十三号，低杆右塞啊，尽量向上吃一点。角度略微的有点大，感觉应该还是在控制范围之内啊。对，抱球底带。还是不能给机会啊！哈，对于这些职业选手来说啊，他们的创造力都是很强的，而且太稳定了。杨帆失误了一根九号，那个情有可原。嗯。张广豪的，比如说七号、八号啊，第一局的八号，这些都太不应该。是的。这两个失误，直接会。葬送不知道多少局。你先打扰你了。你要干什么？
辞职了，在这边不给，摆不起，没有按照章判，我们俩都章判。啊，杨帆也在跟裁判去沟通这个摆球的一个情况啊。像这种啊，我们肯定是能够明显判断出来，杨帆自己平时有在练习炸球，肯定是在练习冲球，所以他对这个摆球高低的位置，一个上下关系啊，很敏感，大概看一眼就知道你裁判。我问你啊，这个点位怎么怎么样的一个情况？特别在意。对，这个这个摆球点的位置我去看过，就开球线中间摆球的掷球点还有点球点特别的精确，特别对称，而且特别平行于边库，位置特别好。杨帆，这个时候要小心啊！放心。对，告诉裁判，但是尽量不要用自己的手去碰啊。这时候碰是不是算犯规？不算，因为还没有开始这一局。啊，开玩笑啊！但是一定要去对裁判沟通。冲球。中间那颗没上去，不过好像有球进了。来球位置呢，不是他最常用的一个位置。这杆有明显的意图在里边。来球首先这杆开球的时候是放到了靠近屏幕上边边库的一个位置，不是他平常放在开球线的那个位置，并且力上还是说尽量在控制。关键看远台这一杆，打进了，但是白球位置十号有没有被二号球挡住呢？左下进攻的线路，不担心二号，三号有没有打下球点呢？啊，三号挡。三号肯定是十五号球底带，十五可能要去借十二号力了。果然啊，借力底带，底杆拉回去控制白球，但是回来了一个单色球啊。这样的话，张广豪这一杆机会也是不错啊，因为我们屏幕右下分别有七和六，可以去处理三号球的这个关系。对，就是现在屏幕左下七和六都可以有机会去 K 三，包括二有可能还会去叫三啊。三号应该在右下底带，感觉上是有下。关键要看一下张广豪的白球控制位置啊，每一杆的一个情况。这怎么带一下了？但带这个效果，如果好像还可以哦。二号这位置啊，是感觉上有向下角度。能挑三的话，现在倒是可以尝试，但是上方还有个四，所以说上一颗下一颗打还是很别扭。四现在要能单过吗？最好。刚才张广豪也是去那边中带对面去看了一下，看打完四之后白球打二的一个位置。是的。啊，张广豪还是有习惯的一个站位的，他对站位特别在意。对，这个我们在以前的赛事里都是有注意过，力量不要过中线。这个位置应该还不错，要擦白球了。白球啊，轻推。除了张广豪以外，从动作上看特别明显的有吴振宇。
还有一个人也明显，但是他动作不明显，就是郑宇波。他有的时候会注意一下，但大多数的情况下，你看不到他拿着杆这样子站一会儿。实际上这个事情他做了，很多球手也是会在做。论坛上有一篇帖子啊，也是说，哇，可能有年头了。这篇帖子也是说，很多职业选手，你看他可能忽略了，或者说省略了这杆击球的很多很多过程、细节，但是只有站位这一项，他不忽略。不过这项是不可以忽略的。哎、还好中袋，哎呦，中袋有下。八号现在应该中袋感觉有薄吧？像是包球中袋包了。这一杆关键啊，比分心理。看一下这两方面广袍的准度如何？好球啊！这局拿下算是暂时吃了一颗定心丸啊，再拉开，心态就会起变化了。是的，并且这杆是你有主动机会，但是你没叫到位，一直在调整啊调整，是这样一个状况。按说这个第一盘的八号球，对，作为张广豪的性格球风来讲，真是太不应该了。但是张广豪在打八号球那一杆的时候，首先我们第一点要看他的意图很明显，我打完之后用的杆法不会往前走太多，也就是他用的类似于是个中低杆推的杆法，这是第一点我看到的。然后就是说他主观意图上还是想稍微打厚点，但是就是太厚了。而且这种球为什么要打厚呢？并且关键点上是他迟疑了，你明白吗？就是一个人在打八号球打关键球的时候，这个犹豫不决是问题非常大的。莫非是因为那个角度他觉得顺推奔张广豪开去，所以这些东西影响到他了吗？没有啊，那球关系不大。还是说自己的在当时的一个自信程度和犹豫上瞬间断电。张广豪也是换了个冲球位置啊，换到左侧的方向。这个侧面冲球啊，意大利基本没有时机危险，但是容易出现这个咱们以前聊过那个对角线的局面。这盘球不明显的，算是相当不明显的一盘了，否则刚才画面右上这个区域会集中不少球。反正我不失机，尽量不给你留下雷锋掌的局面也是正确的。这个制球点下方的站住摆球指的球，还是说将将要跟八号球有点要相贴的意思啊，所以拿起来也比较别扭。看一下杨帆啊，首先要选球，选了花色球进攻。14、15这个位置，还有八号球附近的应该12号，一定要去找机会去处理一下，尽量把难题啊提前处理。15左上。有下，也就是6号上方的那个带，但是关键还要看一下杨帆自己的一个选择，会不会先叫12？来了，先叫14底带，就是12肯定是有下。从我们这个角度，如果白球再往右上走的话，14右下，感觉上不是知道够不够特别多啊。应该是够，因为他这样在走位。叫到这种位置就更够了。
杨开始也是一直在观察啊，十四号球地带两个球之间的一个互相的衔接关系。没问题，八号右下角也有，右下左中两种选择都是可以。反赛高杆啊，右下包球底带，第六局杨万胜。这种选手很可怕，抓机会能力太强了，基本上从失误率上来看很低。第七局杨帆开球，两个球吃带角过线，吃这个底角啊，左下角和右下角这两个球台上的角，然后弹上去过线，第一颗是直接后退过线，先保不失机。十秒，这杆要是打的话呢，可以靠近三号，但不要让自己的球没得打，纯养。这样养的话，就是赌杨帆不能够第一时间处理开五的问题，他这么给机会，在前面几局里面有一些不好的效果。看这一局的情况，哎，真的有效果啊！这马航自己也没想到。似乎是有完成青苔的线路。12号躲开之后，13在右下角这个带或许能有下。10秒。14是不是叫12？五钻缝叫15，还是先来叫15，或者是想在15之间这个缝里边打12？15号球地带，先调到15。
来钻这个缝，可以的。再看一下这个打十二去，哎，这个位置啊，能钻，有钻这个线路还是有点小难度。哎，白球敲到了不想敲的球。哎呀，这一杆的一个，这杆要不要打个跳低杆啊？叫八号同一个胆，白球位置相当难，基本上可能性太小了。带跳杆了吗？那跳杆借我用一下，因为白球离库边太近了。十三号球中弹，跳球难度还是有的，还是建议用自己的跳杆啊，别人的跳杆拿在手上不一定，像这种需要控制力度的跳球不好控。好球，哎，白球，小心呐！哎呦，放个，还是这个问题啊，不是自己的杆，根本不知道这杆多大劲儿。但是跳的确实很好啊，跳的是很好。砸在了十三的上，基本上是上步了那个位置啊。这个在我们这个中式八球里边规则。像刚才这种情况是允许的，如果再往前，从我们屏幕上方的垂直线下来中心点往回砸，那个好像是不算的。可以，也就是可以，没有屏幕上方的一个中心点，没有这种从球白球过来这个方向的前面跳过去，把那个目标往后对对对，可以可以，也是可以的，可以可以哦。这一杆机会也是有点可惜啊。还是需要用中带球啊，或者底带球，需要先过渡。控制力度，嗯，这个角度很舒服啊，打进，即可叫到八号球。八号球子弹，跟昨天带勇一样，出杆的时候那么一拧，完全是个人习惯哈。第七局杨帆胜，比分6-1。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郑广豪还是在侧面开啊，先保过线，最好就算不进，也不给对方特别好的机会。这个位置是张广豪常用位，其实是他的常用位。后来有了摆球指，然后中间又有了类似波斯冲的之后，张广豪才去尝试在中间去炸球这样一个情况啊，并且收力。不过在这个之前啊，摆球指出现之前，已经有相当多的选手从侧面改到中间开球。对，这是一个过程。王岩。邱鲍谋，这原来都是在侧面开的吗？对，都是。后来都变中间开了。上九中的王鹏侧面开第二颗啊，也是拿手好戏。是的。看一下力度有点轻啊。
左手或者架杆，身高如果够的话当然最好啊，要还是要用架杆。没问题，白球的位置怎么样？嗯，很好啊。这一杆应该最后就是八号球是一个小难题。现在这个白球位置非常不错，六号先打掉。六四一二角八。没拉动，好像不满意。是的，个人在这个杆法处理上，稍微的有点高。不要想太多啊，稳住，一杆一杆的打。以他的这个实力还是没有问题的，这几个球。嗯。关键还要在心理上去做调整，不要想太多，把身心尽量投入到比赛中就好了。是的，包球地带啊，以他的这个能力啊，这种一库两库还是较位，成功率非常高，关键看准度。好球，班女张国豪胜，比分2-6，开回青台，杨帆开球。球过线两球，哎，三个球过线，一个球进袋，保时机，尽量进，哎，保不时机尽量进。啊，保时机就完了，保不时机就对了。哎，你这样说的话，我感觉应该说啊，现在戴勇暂时领先，然后郑宇博2-6落后。嗯，是的，是这样一个情况。中袋七号啊。二号右下有进，嗯，单色球3-4有下，五号中袋也是有进，这样的话难度基本不大，关键球还是再看啊三号球的一个问题。嗯，先来叫啊，先把难度的三号打掉，行，三号，这样的话3-5-2-4，嗯，可以这样去选。不然的话就是3-4啊，尽量是3-5-2-4也是比较自然。啊，这杆扬帆瞄球就是代表白球点了，不是转杆啊。他没这个习惯，他是没有这个习惯，因为他这个后面是个光靶，嗯，并且插花也是比较均匀。二号球鸡蛋。或者是一个个人习惯，他就没有这个没有转杆的这个习惯。哎，其实大头如果杆直，力不偏啊，质地均匀，完全没必要。这盘有可能就是拿下一分，7-2了啊。第一阶段，力量怎么样？可以。八球几段？7-2，第九局杨帆胜，比分7-2。官方休息了，休息台，官方暂停10分钟。好，一会儿再回来，稍后见。好，比赛继续，第十局张广豪开球。啊，经过短暂的局间休息啊，再回到比赛中，看一下张广豪的冲球，10秒。
冲球有球进啊。白球这个位置，十号球右上是有下，单色球下方的一个进攻难度还是比较大，并且花色球现在这个位置如果十二与九啊，是一个有单下的情况的话，哎，再量啊，十二号球左上的底带如果有下啊，花色球位置还是不错的。我大概刚才啊，中场休息的时候有去赛场里转了一圈，什么情况？看到咱们现在这四场比赛的比分啊，非常相似啊，两场都是7-2啊。我们这场现在是张广豪对杨帆，另外一场是王云啊，王云对李辉，那场也是一个7-2啊，王云领先。另外两场分别都是3-6啊，李博对郑宇博，戴勇对石汉卿。郑宇博与李博那一场应该是郑宇博领先，然后另外一场6-3是石汉卿领先，暂时是这样。目前来看，这个比分说大不大，说小不小的。对，6-3啊，三分分差追起来是稍微的会快一点，7-2也不一定会是一个很大的优势，毕竟双方选手的轻台能力都是非常强。那从这一场来讲，可能杨帆优势大一些啊，因为郑广豪有个两次失机的问题。对，冲球上这个问题很关键，白球不要贴上。这个位置感觉只能打到白球的左边差不多1/3的一个位置啊。既然如此，有没有顺势而为啊？从二号右边出来的这个线路呢？有可能。钻出来，白球停。还可以吧。这个位置去叫八，就需要一个比较。犀利的杆法了，有可能会直接上，然后往左一个很强的左塞，还有可能就是低杆要避过一，从一号缝隙里边两库出来，去叫八号的底带。果然是两库啊，同样是一个强的左塞，但是力度太小了。报球中断，分钟。翻小了，这个信号还是勇哥那句话，杨帆应该会抓住。对，杨帆也是越来越急了，有一点点。虽然说中场休息给大家一个缓解的时间，但是对手明显没有特别好的一个起色。起色啊，尤其是在剩下两颗球或者三颗球的时候，是没有去调整八号球的位置，或者是另外的一颗再去调整八号球位置的球，都是在教位上出现了一些失误。我为什么说失误呢？因为以他们这种层次，这种教位一库过来，力量控制放轻，是不应该出现什么贴球啊这种情况的。纯防反包有没有？左边的底带，感觉应该是有啊。会不会太薄了？没有。感觉上应该是有。包球地带包了，而且这杆毕竟是你杨帆主动给我的机会，我本来是要是吃一个斯诺克的，要去解球，但我现在主动有打，等于说你给我了一杆我打开八的机会，那就一定要抓住。准会不会出问题？本来也薄了一点，差点出现意外惊喜啊！八号停带口，七号过来撞一下。
那现在的这个问题有点尴尬，对双方来说都有点问题。还要一个斯诺克，对方解不到，我可以去组合传。包球地带，两扣。哎，这个效果哈，七号可以单下的。对，七号单下了，直接打七，最后一个叫八号位就可以了。这样的话有可能比分要到8-2了。对，尽量较薄一点，跳球地带，直接白球打进了，自然弹库下来就可以了，无需任何干法。包球地带，哦，说错了，还是要尽量推杆的，不可能是加了一点小组赛为了这个比分的8-2，对，倒不是什么问题。其实去年的总决赛啊，还有一个人应该是杨帆的贵人，是杨帆开球，这次比赛。啊，宇龙海嘛，他这次比赛也来参加了。嗯，一位国际友人。啊，如果他那场球没有赢，对对对，杨帆算积分是要被淘汰的。是的，等于小组都没有出现啊。但是那场球，帕武拉扬打得非常认真，因为帕武拉扬是肯定出不了了。嗯，帕武拉扬是肯定不会出现，他们小组就是来打一场比赛吧。对，真的纯体育，纯体育精神。嗯，而且说我要奉献给大家，让大家认识我，我叫帕武拉扬，我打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球？我打的是一个我从来没玩过的球。那场他应该是好像逆转了于东海，而且是逆的大比分。对，我当时在球场里边，我看到大比分，然后我离开这个地方，往桑球中的，我和奥克洛一起抽烟的那个垃圾箱去的时候，嗯，看到了杨帆，他的表情很凝重，我也没敢跟他说话，直到他出现的时候，我赶紧往外跑，啪拍一下肩膀，你出现了，他都不信。是，那场球我也忘了是不是我们俩在解说，啊，反正后来我们在感觉看到杨帆的时候，他非常非常开心。嗯，他向帕武拉扬做了很多手势，谢谢你啊。对，意思叫咱俩是真哥们儿，大概这个意思啊。对对，可惜这次帕武拉扬淘汰太早了，不然这哥俩遇上之后很有意思，得打个招呼。对，15号啊，一个中长台，准度还是没问题啊。不过现在啊，杨帆还是在考虑十号球打完之后白球放到什么地方啊最合适。
毕竟九那个位置啊，我们不知道是不是刚好能打过去用九单下，或者是怎么样一个情况啊。他那一秒感觉上九号好像撞八去了啊，要去 K 啊。并且 K 完之后，白球的位置留给张广豪翻带了，只能五号球中带。好球，白球也不错。这杆六号可以去奔着借力打，然后自然的向上 K。虽然说二七这个位置感觉好像是有下。不过 K 开一点啊，中带底带都有下最好。马上七号单下。嗯，这个位置也是不错。八号球啊，就是最后的难题了。这杆也算一个突破啊，强行突破一杆翻带，然后找机会借力 K 球。二条四。一定要调的稍微有一些角度，对，八号球有可能要直接掉右下的底带了。哎，因为九号刚好上下的这个关系有制约四号的线路，能推过去掉八右下底带最好。力度可以，可以啊。八号球底带，好球啊！十一局张广豪胜，比分3-8。十二局张广豪开球。还是继续侧向冲球。中带有球进，这杆的白球位置啊，选择单双色难度都是不大，但是再往下进攻的时候还是有些复杂。一号五号的一个位置啊，有些小尴尬。三号感觉中带是不是有下一个，如果吃到太角上方太多的话，也还是有一定难度的。10秒，延时。选择了六号，看一下力度会不会直接掉到一啊？如果直接掉到一的话，这杆力度真是拿捏的非常漂亮，感觉好像是有啊，好像有。那么这杆力度可以叫神力度，一库下来啊，13与4之间这个缝隙，神位。这个位置基本上2到3颗球的宽度，很难拿捏。哎呦，这刚说完呢，不堪夸。这场失误，这种级别的失误，第二次这个方向，角度差不多，还记得吗？有一杆是蹬下来没蹬动，也是抬高杆尾打大概一个半贴库不贴库的球，记得吗？那杆是向后拉，想起来没有？同样大概的一个左边边库的位置啊，类似啊。那杆应该是接近带口多一点，白球。两杆抬高杆尾没有进了。很可惜，这可能跟他个人也是，有一些关系的。
就是习惯性的角度，习惯性的位置，但是那个位置是他不是太习惯的啊。明白明白。再或许他当时走到那儿的时候又想到了那一杆他失误的球，传说中的阴影啊。场上其实每位选手在击打的过程中啊，自己的思路也是瞬息万变的，并且想法在脑里很多，一瞬而过两种三种想法。张广豪的这杆失误等于给杨帆大好的机会啊，去扩大比分，不然有可能是4-8。现在这样的话就要看一下杨帆了，不失误的话9-3。这个很难失误了，很难失误了。叫到这个位置就更薄了。嗯。12局杨帆胜，比分9-3。勇哥，你说如果杨帆打进决赛，他会不会换一个衬衫呢？因为在总决赛的时候，那个非常艳的那一件小衬衫吗？那件蓝的，他是到决赛换成黑的吧？然后平常穿的是那蓝的，这回一上来就是黑的，就不知道决赛他又准备了一件什么东西了。对，我们个别选手其实在着装上啊，也是有一个个人风格和习惯的，他会做一些适当的调整，这也是一心理暗示，也许代表心情，对，心理暗示，一种心情心理状态。皮鞋也是锃亮啊，这两个人都是穿这种亮皮鞋。我记得小特穿过一个那个带钉的，对，那种比较霸气的那种。那双鞋啊，那届是世锦赛吗？反正好像是一个斯诺克大赛啊，挺久的了。然后摄像机追了他这双鞋，追了很久，一直在照。并且那一次镜头以后，好像国内有好多地方都在卖这种类型的鞋。嗯，我也看到了。11号球底带，小特同款。对。在直播过程中啊，场边啊，场内发生这种小细节，我们也是尽量抓取啊。嗯，这毕竟它不仅仅是一场比赛，它是一台戏。对，很有意思，双方。就像有的时候萨勒温脱鞋，感觉我脚踝不舒服，我穿球鞋打。再有一就像你说的，打两杆不得劲儿了。嗯，我要脱鞋。临时换一下啊。后来好像这个有被裁判所警告还是提醒啊？提醒，然后他去换了，还是穿着鞋打的。好球啊，准度非常好。没有 K 到就上去叫啊，有角度啊，这一杆要小心。张广豪可能看14啊，左下角要是能够的话，哇，薄14中带，这个太容易出问题了。我本以为他是叫10号弹出来一点儿，勉勉强强的打14底带拉回去。嗯，他这么绕也有这么绕的好处了。他本意还是想留个将，现在大概这个位置啊，6号没有挡住，然后打5号15自然向上的去叫十叫直点啊，打进8号左边。但这杆敲6太难太不薄了。白球1号位置。非常好啊，这杆的功力确实能看出来了。哎，我更想说一个问题，就遇上又准又细的人怎么办？杨帆给我们一个答案啊，就等他不准那一下就行了。
是的，人总有失误啊。十四号九中弹。嗯，这杆要调整一下力度了。哎，真的是有控制，效果会不会再多走一点？但是现在没有多走，多走一点可以有机会向上，现在是白球向下，说不定还有线路啊，从五号的下边右边这么吃两库。这一杆杆法肯定要用的比较强，而且要发力。好球，看一下力度不要太重了。就那一 K 五会不会出事儿？哎，好像刚好。刚好大了一点点，不过没关系啊，稳稳的打进，白球不要走太远。哎，还好。爆球底弹，这杆的抓机会能力非常强啊。还没有抓住呢，要好的。三局正好胜，比分四比九。大型文化旅游景园。全功能国际会展中心，休闲度假胜地，中信国安第一城。十四局，张国豪开球。继续再来看一下张广豪的冲球。嗯，冲球进球率还是说有一些下降啊。亚瑟饼干一吃完啊，日子不好过。那天我也想了想，两块都吃掉呢不靠谱，上来试着吃呢好像是比较中庸的，起码要试试波次冲，别一次都不试啊，对不对？试还要试，哎，不过试的，嗯，你说杨帆这个方法确实也相当好。我现在终于理解为什么波茨是拉一库，他要躲开那第一颗，他要让那第一颗能过线，而杨帆是靠稍微冲歪一点的方式，嗯，让第一颗能够躲开白球来过线，都是可以的。这两种情况都告诉大家一个道理，我们两个平时都在练冲球，嗯。不是说抄起杆来上去，或者是平时就跟对方对抗啊，跟谁怎么样？我们两个都是有去每天练，对于球散落之后的一个分散状况有判断、有经验的，有一定的控制能力。观众关注球网闪光的，我大概我知道那个球要上哪里去，所以说我都炸了很多遍了。衣服是没换啊，但这个擦杆布还是彰显个性，粉的。去年那一身忧郁的蓝也是让我感觉挺有意思的。他这身蓝我也挺喜欢的，我来之前本来是打算买一个这样子的，但是细节我不满意，所以那身衣服我也没拿下。是吧？嗯，张国豪这一杆的过渡位置如果能向下的话是有机会 K， 但是感觉现在角度好像有点不太理想。还是继续选择下方的底带进攻。白球这个位置啊，有可能架杆或者要用高架了，怎么样啊？哦，身高够，不过是侧向，要判断点啊。而且白球出来难度很大。哎呀，家伙事不全啊，家伙事全这种球根本就
没问题。鹿角架吗？就是那个13×8厘米的那种大块的那个亚克力加杆头，也就是大块的鹿角架。那个也有，就是鹿角板的，但是我就四方板的那种啊，长方。鹿角板的是小的，你说的那种。啊、我说那个13×8的那个，是就是用来能跳的那个。这种。对。然后套上你的球杆的杆头，放到台面上是可以用跳杆的一种打法。对对对，那个又高度非常高。嗯，所以基本上后边有什么后丝都无所谓，你在上面再架一个十字，那就直接跟老吊车似的，探到前面去了。总代，哎，拍照有人说话是不是？好像是有观众影响到了杨帆。关了，刚才为什么还亮了？是不是有人说话呀？还是照相机？比赛时间已过半。啊，照相机啊，快门声应该是。啊，这边有观众，应该是有在照相。犯规。但是张广豪这一杆犯规有点莫名其妙啊，不应该。虽然说刚才自己的也算场下的好朋友杨帆出现了这种进攻上被干扰的情况，没关系啊，我们继续来看杨帆在场上六球底带，选择了六号球底带，白球高杆过去，轻 K 十五将一号解决出来。还要再用中带去过渡啊。五号球中带。看一下运气怎么样，运气不好啊。这个位置如果去借中带的八号球力进球的话，难度还是比较大的。或者是三号，要防守。刚才啊，我们的刘洋也是迅速的去赛场看了一下刚才那个情况，确实是快门声，是快门声哈。哎，这种器材啊，照相器材我不是很了解，不能去掉，不能去掉，咔嚓咔嚓咔嚓的那个声音是不能去掉，是不能去掉捏的那个声音的是吧？那是个机械的，就碰撞出来的声音。等于说，如果你要拍，你要离我远一点。或者是要等我出杆之后，你是你会拍。但是问题是，最佳拍摄时机又是出杆之前。很矛盾，很矛盾。这个白球位置就更矛盾了。上一杆张广豪给了一个连击，这杆的叫位也是没办法啊，要 K 球，但是白球回来之后停到带角。没办法，只好继续防守。十一又打下来了。这一回热闹了啊，远台七号的底带。哦，还是要去控制一下局面啊。这个会不会有缝隙？你说的是大概一个什么位置的缝隙？几号？十一号球底带。十一号球左上角吗？我说的是钻过去打右上角。这杆难度系数非常高，白球要小心，不要可以扒出特殊效果呀。很果断啊，瞄了一下，看到没有？不想再瞄了，不想再瞄。
他已经把自己的一些杂念要尽快的摒除，嗯，不然的话还是犹豫的去打的话是打不了太好的球出来的，一定要果断啊，给自己自信，哎，对，这个时候手感要打出来。这不就来了吗？继续还要拼，好球啊，很准啊，底带过来清 K 八，这个位置感觉十三右边中带好像是有一个进球的线路啊。十三号球中带，嗯，还是有。最好要细一点，因为之前出过问题。八球底带。这种球其实张广豪在平时或者是对手不是扬帆的时候，我感觉打得都挺好。这杆球这么直，不能再出问题吧？自己张广豪胜，一点点角度他都打出来啊，不瞄直球。势大力沉呢，这杆有很明显是在给自己打气的一种。发力，杨帆很有经验啊，因为有这个开球的初开限时，所以他每一次都提前过来。对，裁判还没按表，他就检查。到现在为止，摆完球张广豪没有过来看一杆，但是杨帆你发现没有？嗯，基本上十杆有七杆或者六杆看。是启动快速模式。啊。双方都是主动的啊，张广豪要主动启动，启动快速，裁判也过去问，两人一拍即合。对，并且双方这两位球手来说，节奏都是快的，无所谓，没有慢节奏的球手。嗯，好在是进球了啊！哎，最后十三也过来了，嗯，被白球挡了一下。对，你感觉经过这么一两年之后？有没有可能出现一种冲叫杨帆冲？是有，嗯，类似的这种叫法啊，就是在上一届总决赛之前，杨帆在东北这边啊球房里边特别的去研发了一个这个冲，对，在论坛上有这个说法的，是的，而且在他们比赛的一些平时休息时间段啊，我有去他们的练球场地去看过，而且跟杨帆没事我们也是在沟通，他警要啊这些球手也是互相在演示冲球的一个情况，从他个人那边他特别明显在说我这个怎么怎么样，我是研究什么情况，然后我与波斯那个有什么区别，嗯，而且手把手的教警要去炸球，很有意思。分享精神是很重要的，对，传帮带，不过这个好像有点奇怪啊，这是晚辈教长辈啊。不过这一点也不奇怪，中国有个成语叫不耻下问，反过来也有嘛，对，这杆白球位置也是非常好，打完之后自然可以叫到八号球中带。八号球中带，你可以阻挡我，但是你不能阻挡我炸青啊！十五局杨帆胜，比分10-5，开胃清台。
有的时候如果两位选手啊冲球都好，而且进攻能力都比较强，就比谁先失误了。十六局，张广豪开球。张广豪仍然是没过去看，不过他这个位置问题也不大。有球进，白球的位置怎么样？中带可以选择进攻，花色好像不错哦。啊、哦，有六号，右边的话，这个六号球有点尴尬了啊。不过依然是可以往九号右边这个地方搅，嗯，九号左下角和那两颗的左上角，哎，郑广豪过来看了一下分离角。力量不要太重，不是这个意图啊。本意还是打九右下啊，然后借机会横台横弹啊，弹过起来去 K 或者怎么样。九右下，好球，看一下十四，不错吧，只能算是可以。小难度的话，应该目前还有一个中带的十二和十五。十五那个位置啊，要去叫一个精准的位，不然的话还是同样道理，要勾出来。十一号球中单，十四的一个角度啊，这个角度还是看一下张广豪来选择推两攻出来叫十五底带还是怎么样一个选择。这个时候去 K 会不会有点乱呢？他要加低杆啊，低杆就有 K 的可能性。果然还是要去 K。不是真的就是乱 K。他有顺那个缝隙啊，轻 K 八呀，或者钻过来。哎，就是还是要单叫这个十五十三的。这十五位置不错，是真的不错。嗯，并且目标球只厚那么一点点，薄一点应该就是钻过来。有可能会轻刮八号的薄边的一个感觉啊。嗯。这一杆要不要先去叫四呢？啊，留七。一杆还是有点小战术的打法。打七这个角度留好了，白球过去可以去 K 三。在打一的时候，对这个角度。但是这杆白球啊，尽量要出来啊，不要停在边库里边。发泄力。果然是 K 到下半部向下了啊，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刚才还是在考虑上略显仓促。三个球底单，他想从下边钻叫二号。其实 K 到上半边是最好的 ，K 完之后，不管你目标球 K 到什么地方，白球肯定是向上了。稍微薄了一点点，不过这一杆的交位同时也是防守啊，问题不是特别大。但是现在对方可以去选择十四了，你现在这个位置啊，三传二中带啊可以打，然后两个底带都是可以打。十秒，延时。感觉要往里发力打呀，嗯，果然
小伙子要拼了，不是要跟你去我防一杆怎么样，我要打出我自己的风格，输了也无所谓，这也是一些球手的习惯和风格。太直会不会？太直了，并且三号在中带下方啊。嗯。也在看，不行的话养一杆，白球控制一下。这种位置啊，还真是不能，还真是有的叫。就算是白球四号都安全击倒，也有的叫，但是有点太。难叫，失误率太高了，那种球啊，基本上是90%以上的失误率，嗯，很大的力去打。不管了，转红还是要拼。15号右下底带，好球，出来，喂，可以，嗯，很漂亮啊，这个。其实赵广豪性格就是这样的，他在我看他09年。左右10年都是这样，但是最近这4-5年啊，11年以后，可能也是在外面一些比赛啊，包括个人经历的成长，倒是把他以前的那股拼劲给磨掉了，有一些就是谨慎过度啊。嗯，可能不太符合他这个年龄啊。对，而且你看他的站位每一次重复性很多次，就是一个直线球。拿起来站下去感觉不合适，又站起来站下去，其实以他的练球时间来说，他的这些包括站位的感觉、视觉感觉啊，手上的肌肉记忆都是已经达到一定程度了，完全是还是心理的一个问题啊。嗯，时间长了养成习惯之后就有点强迫症，有一点点不舒服。对，你这话说没错，强迫症。17局杨帆开球，再来看一下杨帆冲球，中带2号，白球位置稍微靠左一点点，非常典型啊。嘿嘿，躲开了7号，对，最后8号的那个力量都够啊，跟着一块上去了。那这杆球其实8号这个位置啊，应该是意料之外的，因为一般来说8号不怎么动。对，8号不会说向上的，甚至于贴库啊。这种情况，选了14，这样的话，最后做8的时候一定要做得好一点。两库啊，叫95，力量看一下，嗯，不错啊。10号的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左边中带肯定是有下，现在9打完了之后啊，这边9号这个底带也是有下了过来，嗯，好球。13，一个小问题啊，看一下这杆会不会顶一下，将13向上方啊顶一下，白球停在13的附近，看来是要来了。好球，哎，嗯，这一杆会不会用11叫13，或者先打13？杨帆是在看啊，角度因为15这个位置往上调不是特别舒服，调哪个好像都不太合理。11叫13，对，11叫13，我们右下底带，尽量叫的稍微直一点。嗯，过来，不错，可以让打进，最后用15去叫8，这杆的话就要求叫的舒服一点了，尽量白球要往下走一点。也就是要用一些中高杆啊，对，
哎，力量，哎，这个力量太重了，推太顺了，那个灯的效果没出来，对对，推太顺了。前面的所有准备工作在这一杆一下子变得成功性达到0.几%的一个成功性了。五四解到会不会养到带口，还算不错效果，也就是给对方增加一下你的心理上的一个麻烦。实际意义上我目前这些单色球位置都不错，我根本不用考虑你是不是有球在带口，只需要自己去认真打好了，直接奔七去啊！打七的时候，去 K 八的一种想法有，但是这个位置是 K 不了了，那就最后可以叫八，甚至于说打15号那个底带啊，一个轻推能下下，下不了停带口。也是一杆安全的打法。继续用3号底带调整，4较6，这杆角度要叫的舒服一点，尽量叫成啊，白球打4之后，向屏幕上方去走8号位的一个位置。啊，果然还是有点小犹豫啊。还不错。对，力量，那擦白球啊，很谨慎。第三位，石汉卿带勇，对，8球底带，石汉卿，陈强吗？难道是？10秒，记不清了，好像是陈强还是谁？继续张广豪胜，比分7-10。其实这杆球是吧？张广豪可以中间开一个大力。要一个好局面啊！现在这个时机搞得他一定要大力冲。不过没有球进带呀，并且单色球位置还是不错。是不是叫到一会很舒服呢？嗯，是的。看角度啊，这一要是不方便开的话，就不去开。七。能出来叫4最好啊，先把4号叫到位，然后4号打进的话，难度球基本上就没有了。咱用一下来去过渡2和5，
手感还是不错啊，虽然上一杆啊三号球的一个被撞上斯诺克，八九底带，十八杨欢胜，比分11-7。官方暂停10分钟，休息一会儿。球继续有下球，看样子散落的状况是不错啊。第一杆中带，这个稍微发点力度，不要贴上八，交不到四，交到三啊，反正有的打，就怕这个啊，还行啊，四号也可以打。但是这样就要重新计划一下了。横过去叫三号，然后三号也许可以连接五号啊。十秒。叫到的位置，七号要不要打？一号能不能过？一号要能过，那太美了。哦，美的。但是他选择七号哈，我们俩想法不一样。可能是因为小后撕，而且一号又有点勉强，看上去好像能过，可能挡的比较多。其实一七的位置啊，并不是说有本质的差距。你要是能留住七，比如刚才一不挡。那一五那个七加二会舒服一些。延时，还是说让白球走的少一点啊？这个就要，为什么说七号舒服一点呢？你起码能离十五远一点。哎。力度 OK 啊，这样大体差不多。八九底带，是有。我们现在应该是抢十四的比赛了，对吧？对，十四。刚才啊，我也去赛场里面又转了一圈，然后目前李博11-10。领先郑宇博一分，然后王云13-6是领先李辉，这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对，另外一场是石汉清12-7领先戴勇，这几位选手感觉，尤其是王云跟石汉清啊，获胜的机会很大，还是比较大的。这场也是。相对比较大，
20局，张广豪开球。张广豪啊，继续冲球。还是没有球进袋啊。10号球底袋。选择了14去传袋口的10号球。小小一顶打袋口。还是有很强的一个叫什么呀，侵略性的一个意图啊，将对方的3号球 K 到边库。14号球地带。哦，如果是这样那更好啊，即使 K 到边库。这个角度还是不是最佳啊，可能还能透出来。这个力度拿捏，力度的让他控制啊，还真是很不错。而且你有没有注意到杨帆这次这个球杆感觉上不是上次那只了？不是的，这个球杆换了个手工杆。我有看到在啊，我一些朋友也有在用同一款，这款球杆后把是非常漂亮的。我主要想说的意思就是杨帆换完球杆适应到现在这种情况，力度拿捏这么好，等于说这根球杆它适应的非常快啊，而且掌控能力这么强，而且它不是在两个手工之间换，它是从个科技换过来的，从一个相对没什么劲的杆换过来的。原来如此啊，仍然是用科技的前置。对，手工杆归手工杆啊，手工杆跟科技不科技前置没有直接关系啊，搞错了。力度，哎呀，就这么晕啊！包球地带，这杆白球位置也是很尴尬啊。又是3号球，那一杆是打3被背坐上，对对对，这一杆是打8被3坐上，岩石跟3号还是有不解之缘呢。包3号啊，红色红红火火吧，我们就当作是。是不是因为你换了原来红色的那个手套的事情呢？效果基本上还是机会了。对，这种球对于他们来说，就是算你没叫到位就失误了。先防，看一下白球，对，不冒险向左边用1号去做了，万一大了一点点，黑八够下，够下。啊，右边底袋了，所以说就放给你打。这个好像很难双向，绑一个中袋，是不是？感觉好像是抱了中袋，这是要借三角中袋。三角中袋，但是三角中袋过来就线路六号，感觉是不是有些小的障碍呀？他一抱我还以为他要借5然后再横两库，那个袋他这么打也是没有办法了，以他俩这个性格跟目前局势判断啊，直到这种球给对方留下来就已经输一半以上了，输了80%，不如去搏一杆啊。这杆要铁一杆了，看来
这都不去贴吗？啊，要贴。比分落后该贴还是要贴的。哎，但是不贴哦。这杆防守我不太明白了，应该是要贴上最好，给你跳也很难跳，就让你去解这球，哪怕贴库都好，这个位置就是最好跳，距离很舒服，哎，又有这个库边上的手脚，而且坐住了是不是整颗球啊，是啊，三号再帮出来，哎，运气也不在张广浩这边啊，对，是悲剧啊。我觉得此时十秒延时，要不要考虑进攻五号？准，白球还不错，不错。三号球关键点，哎，所以他要留着二号。一号球中段。还是过来看一下去叫四的一个位置，力量太重了，哎呦，这是不小心打高了吧，没横出去啊，差不多，反正就是中高那个位置力量高，杆法没有配合好。如果要保四的话，有可能就要 K 八了。五，白球别掉带呀！哎呦，太危险了！哎，这一带角还真没白吃，算是帮忙掉了个位。但是你打完三，白球要控制好，因为你白球靠库去推二掉八，如果掉直了很难受。对，尽量多走一点，这还能擦吗？能擦就擦一下，可以，没问题。白球尽量的向八号右边去走，如果你叫不到一个非常好的位，你就叫八号的右边的边库上，对，回来再走，看一下底带直不直，八九底带已经算不错了，还是有点危险的。好球，二十局张广豪胜，比分8-12。啊，杨帆啊，又过来跟裁判在沟通摆球上的一些21局，杨帆开球。我们再来看杨帆的冲球啊，9号、1号，哎。四号会不会没有了？这算失误，对于他来说，对于下球点掌控能力这么强的一个球手来说，这种情况不进球算失误。这是五还是14啊？啊，14，不错啊，这个位置。下面应该是13、15，都是够近，并且11、12，现在19，位置都还不错。花色球打光，八号球自然的两边带口都是让开的。屏幕上方的90要找机会处理啊！如果最后打的话啊。一定要选择好角度，哎呦，力量
看一下怎么样。还好可以打十二啊。张武豪总是要有一些小惊喜给我们，但这个惊喜不是特别的。最好不要有啊。对。这回也一样，这回好像好多了。嗯。张豪也是过来看一下打完九之后的一个白球的位置。十秒。五。十号右上角是不是有下啊？都没这么选。有可能还是要叫中带。嗯。如果退一步弹起来应该就是叫底带了。嗯，下低杆的话有可能还是中带啊。请 K7。这一杆主要就看一下张武豪是轻推过来，因为准度好嘛，轻推过来走远点没关系，还是跑酷啊，轻推，轻推，准度没问题啊。抱九底带，对于这种选手来说，他宁可多走这么一点点，也不要跑两库下来去交位的风险。好球，二十一局张武豪胜，比分9-12，32分钟，9-12，三分的分差。哎呀，强五强二，强五强二。嗯，要打完啊，打到决胜局完成的话，不是特别宽裕。勇哥，咱们还是看一次决胜局吧。别老点球、啊、行，我听你的今天。但是不知道杨帆听不听你的。杨帆我感觉他应该是想速胜，有可能在这两盘或者三盘之内会拿下两分的一个想法。再看张广豪冲球啊，希望冲球有球进呢、啊、不然的话真的可以考虑放在中间大力冲，这个时候嗯，防失机已经不是最科学的。第二十二局，因为防失机和出现这个，哎，他放在中间了。他听到你说话了，关键是。来了，两球过线，有球进带，还真的是，哎，两球过线。再往上弹，位置怎么样？看一下。这个时候只是避免失机是没有意义的了。这一杆效果不错啊，早这么做就好了，早这样炸球效果就更好了。不过话说回来啊，那一瞬间反正包括我自己在内都觉得张广豪的选择也合理了，在时机炸球进这些矛盾之间啊，比分落后不多的时候，或者对方还离胜利比较远的时候，周旋一下，也是合理的。关键点还要看一下张广豪啊。白球要过渡好，如果你低杆不舒服就高杆弹一库好了，较直尽量往上，再往上还好可以，然后六挑五，六挑五如果你低杆控制不好你就挑出个角度球，
白球吃边库弹起来一种打法，是非常好控制的。对，这样的话一个中低杆，怕较小，可以稍带一点点的左塞啊。这种角度球是一般不会失误的。关键是别犹豫，出杆一定要干脆。好球，包球地带，10-12，还真说不好哦。哎呀，这点球能不能出现？22，你状况好，胜。我也在想，10-12，还有青苔。时间太够了，点球很难出现。23局，杨帆开球。关键局，关键冲球，看一下。哎，中带有球下啊，球下有球下。28分钟，在进攻上单色左上是可以选花球中带啊，12号也可以选，但是感觉上单色还是稍好一点啊，虽然说有个7号球的一个中带位置的一个小难度。哎，这个要是不能单打还真有点小麻烦，接应球不是特别舒服。对，现在首先啊，1号有可能是被挡住左下啊，当然2号右下啊应该是没问题的。跳球中带啊，直接先来解决问题，直接先叫翻宗，翻宗翻下白球可以自然过来叫4。可惜了啊，对吧？叫到4号球，然后4号打完上去，走到一个21底带，或者是36底带这样的一个位置。这个局面对于张广豪来说，想突破难度还是很大的，有可能要薄边的防御杆。哎，3号有没有挡住啊？如果3号没有挡住的话，这一杆等于说白做了一杆防守啊，而且白球给4号多舒服啊，比刚才还好啊。并且你现在这个位置，对方走上去用7把9借走，你3还是够下。哎，等于说你防守上现在有漏洞了。杨帆自己不要出问题啊，能传六号还是有下啊？6号还是有下。但是3不太确认现在。哎呦，3也有的话，8号我们屏幕右边的中带，屏幕右下的底带，左边中带啊都是很开放。K， 哎，没有必要了。其实这杆杨帆，如果7号不够下也行，7号够下，你刚才真的啊，7号是不够下，是不够下是吗？嗯、哎呀。稍微的 K 球角度上没有拿捏好，等于现在有可能张广豪又有机会上场了。严师，还是啊，就是12啊，也不是特别舒服。12稍微的舒服一点，可能杨帆也是选择躲开，叫个7借9，3本来有就有下，都无所谓。机会再回来，张广豪能不能抓住？关键看一下准度啊！哎，稍微有一点点偏差。这个白球位置7号中带很难打、不够薄，有偏底带吗？
三号球这个位置也是不舒服。三号球中段。啊，三号分。好球，有突破。嗯，白球会不会留下一个进攻七号的角度？有传。传完了，一号向八号附近去了。但是没办法，只能传。要拼，就得拼到底。这时候打一号底带更，好像还是传好。十秒。啊，一号球地带。啊，真的打一号底带。嗯。四、三、二。这种借力进了吗？哎呦，太准了这个啊！关键球啊，关键球！叫过延时吗？这种读秒他都就两秒出杆啊，啪下就打了。也是潜意识没想太多。这个位置叫八号啊，中带可以叫，或者底带叫弹一库起来。轻推是不好控制力度了，直台一库，抱球地带，二三局杨万胜比分13-10。要求进，是两球过线啊？对，那个两球基本可以保。这杆如果不过线，直接就输了，是不是？在历史上有过这种情况，对方赛点，对方自己冲球，一冲球又失机。哎呀，其实压力太大了。时间呢是够扳平，决胜局能不能打不知道，现在时间都真的不是问题。张广豪的状态还是一直都没有调整到很好，一直都是咬牙坚持在打。对，这球太勉强，算上近大远小太难进了。是的，这一杆确实是全色球好很多啊。嗯，这一杆突破直接解决很多问题，没办法。杨帆的来摘果子来了。嗯，这就是先手反而落后的一个情况。是啊，现在六号中带一打，马上三五七明朗了，对吧？然后八号球够下，二号球顶上的一个带口也是没有问题。对吧？左上二号没问题，现在五号位很舒服，五叫七或者怎么样上去叫三啊，对吧？或者叫二，最后用三叫八都是可以。看来要低杆一库。对啊，接下来叫七上去，或者是灯，看一下低杆一库过来角度怎么样。基本上就这意思。其实如果可以啊，吃库出来先把三打了，哎，最后用三调八，如果角度有个向右向左，你就容易出问题了。明显的反赛啊，在控制白球。哎，会不会就是这么干？他是想调三，三号有想法，对对对，控了很强的一个反赛，但是 K 到了九号，立杆打，看一下准度。擦个球再打呀。没问题。好的，这杆避过九叫到位，八号基本没问题了。十秒。